好，可以。好，现在我们就已经把线接好了。首先是我们将这个示波器通过这根蓝色的 USB 线连接到我们的电脑上，然后呢，再将这个 NVH 盒子呢，它有这个三个轴，这是 X 轴、Y 轴、Z 轴3个通道，分别将这3个通道我们通过3根线缆连接到示波器的3个通道上，然后它的另一端就接上我们的这个加速度传感器，用来测量振动信号。然后呢，我们这里用读取转速呢，就用这个112M模块。112M模块它一端是 USB 口，我们可以将它连接到电脑上；另一端呢，这一端就连接到那个汽车的 OBD 口上，来读取发动机的转速。那我们就打开软件进行设置。下面打开软件进行设置，双击软件，选择 NVH， 然后我们点击开始一个新的测试。然后我们有3种方式来获取发动机的转速。第一种呢，我们就通过一个 J2534 或者 112M327 设备连接到 OBD 口读取发动机的转速，或者我们可以在低容道接一个曲轴传感器的信号来获取转速，或者第3个就是输入一个静态的 RPM。这里我们就使用一个 112M327 模块连接到汽车的 OBD 读取发动机的转速，然后我们点击下一步，转速读取成功，再点击下一步，然后输入车辆的信息。这是一个直列式的4缸发动机，默认是这样。然后我们点击下一步，前轮驱动，然后我们输入轮胎值，看它是这样子的轮胎尺寸是185、60、14，然后点击下一步，选择3通道，选择加速器，点击下一步，然后测试信号，然后信号正常，然后我们点击下一步，然后将加速器安装到座椅导轨上。我们这个加速器它是3轴的，就如上面所见，这里有 X 轴、Y 轴、Z 轴3个方向，它就能测到3个方向的振动。通常呢，我们是将 X 轴对准车辆的前后方向， Y 轴对准车辆的上下方向，而 Z 轴呢对准的是车辆的横向，也就是左右方向。那我们放置的时候呢，就注意一下这里。然后呢，它这个磁座呢，它的吸力是非常强的。如果我们在吸合的时候呢，不能直接的靠过去，这样的话很容易损坏这个磁座和这个加速器。我们正确的做法呢，应该是从侧面这样轻轻的盖过去，让我们把它放置到驾驶员的座椅导轨上，轻轻的盖上去，放稳，然后这样就可以了。安装完之后呢，我们点击下一步，然后点击完成，这样软件的设置就已经完成了。接下来就开始采集数据，点击开始录制。软件可以将读取到的信号以多种视图表示出来，有频率图，有 3D 频率图，有最高车速、RPM 阶次，还有条形图的形式。然后条形图这里呢，可以分别显示出各个轴的振动，或者显示出它们的量和。这有多种显示方式。接下来我们会在2种情况下测试一下这辆车，一种呢是在车轮上加一个平轮块，另一种是不加。车轮加上一个平轮块之后呢，这个车轮就会失衡，失衡的车轮在旋转的时候呢，就会产生一个异
异常的一阶振动，也就是 T1。我们会测试两种情况的 T1 来做一下对比。需要注意的一点是呢，测试最好尽量选用在平缓的道路上进行，保持车速匀速直行。我们这里呢是在高速公路上测的。现在我们先来看看这个没有加平衡块的这个振动是怎样的。这个是已经测试好的文件。上面这个蓝色的部分呢，就是那个振动的频谱图。下面这个框框里呢，蓝色的这个就是那个 RPM 曲线，红色呢就是车速曲线。那么我们现在就回放这个信号，来看看它的这个振动情况。这个软件是有个回放功能的，就是你可以将采集到的振动信号进行回放。点击下面的这个播放按钮 ，play， 好，现在开始回放。现在车速还没有达到平稳。好，现在可以看到车速区平稳 T1一直处在大概25毫居上下的位置，可以看到 T1的话相对较高，但是处于正常值。接下来我们会在车轮上加上一个平衡块，那么这个车轮就失衡不平衡，车辆在前进的时候呢，就会产生一个异常的 T1。我们来看一看这个加了平衡块的这个振动情况如何。需要注意的一点就是呢，有些振动呢，它不一定会一直出现，它只会在某个特定的速度下出现，也就是你的车速加速到某个特定的速度下时呢，它才会出现这个振动。所以我们在进行测试的时候呢，可以将车速逐步的加大，直到观察到较大的振动为止。那么我们现在来回放一下这个文件。现在的车速呢大概是80多公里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T1还是非常小的，只有10多个毫克，10多个，这个是属于正常的范围内。然后现在是车速慢慢上升，我们可以看到 T1也开始加大了。好，到这里已经达到30多毫克了，好，到这里已经直接上升到了40多个毫居。这里的车速呢已经达到了95千米每小时，它的 T1已经达到了有40多个毫居，也就是车已经能感觉到比较强的震感了。而我们之前没有加平衡块的那个文件呢，它在这个速度下呢，它也只有25个毫居左右，而这里呢已经有40多个毫居了，那就说明是那个失衡的轮胎已经造成了比较强的 T1， 乘客可以感觉到明显的震感。现在这个 T1在42毫居上下。都在车轮上加平衡块和不加平衡块两种情况进行测量，然后对比，我们就发现加了平衡块的这种情况下测得的这个 T1呢，明显的比不加平衡块的情况下测得的这个 T1要高很多。